在一个角落。强哥想释放毒气解决他，阿珍阻止了强哥，而且还试图和小怪物交流。奇怪的是，小怪物似乎不害怕阿珍。强哥拿着棍子将阿珍拉出了实验室，并对实验室释放了烟雾，将他迷晕。经过一系列的检查，两人发现怪物的细胞分裂极快，几分钟就相当于他的一天。1个星期后，怪物就已经进入了幼年期。仔细看，眼前这个拿着玩偶熊的小可爱，正玩着单词配对的游戏。小美智商很高，很快全都答对了。阿珍便奖励她巧克力都吃，就连拼单词小美也很容易学会了，这让阿珍十分兴奋。但是事情很快就暴露了。强哥的同事进入实验室时，差点被小美袭击。同事警告强哥，私自用人类和动物基因研究，如果被人发现是要坐牢的。于是强哥一不做二不休，将小美按在水里淹死。阿珍在旁边拼命阻止，也无济于事。就在两人以为小美已经淹死的时候，但没想到这家伙竟然可以在水下呼吸了。又过了几天后，小美的身形变得越发巨大，两人准备将小美从